Well done, boys. Looks like ice cold sushi for breakfast.大家好，我是社欢迎收看今天的逻辑水运动。俗话说得好，若要人无题，除非己为逻辑水运动。今天要为您说的故事是南瓜橘在90日10月31日当天发生了一件取笑震惊的事情，在高雄一间淳朴的柯子寮大学，有12名大学生陆续收到神秘派对的邀请函。这几张邀请函上面透露了什么事情，惊动了学校高层。而10月31日晚上10点，也就是11月1日的前2个小时，在派对上究竟发生了什么不可告人的事情？难道是这派对上有什么陷阱？靠！我怎么被通缉了？我是万中被选一的人。10月31号10点，威廉古堡邀请我南瓜橘，请你跟我交往吧。讨厌，识相，我都有旧组长了，都可以跟你在一起呢。但是我觉得你人很好，所以是好人卡。想吧。这是我第一排次收到的好人卡。这张好人卡怎么怪怪的？是万中选一被挑上的人选。10月31，瓜橘。为什么老天爷要对我这样？我不想活了。怎么一个皮中性？你是万中选一被挑上，参加橘南瓜之夜万圣 Party， 10月31晚上10点在威廉古堡，橘南瓜。来看到哦，什么啊？邀请函，晚上10点在威廉古堡。
西吗？三小。万中选一，莫非就是我？要停开，不要玩这么激动。邀请函。等一下看一下，哦，谢谢。宣传单呢？南瓜局。南瓜局跟我们逻辑的南瓜局好像。大伙正在觉得无聊的时候，邀请函。12位大学生陆续收到了邀请函。收到邀请函，当下的风和日丽，就如同暴风雨前的宁静一般，让大学生们感受到前所未有的兴奋。这一场神秘的派对纠葛究竟会如何发展？让我们看下去。是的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不可能的事情，任何事总都是有透出来的时候。正所谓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事情总会发生在你觉得已经逃过一劫之后，因为这时候真正的灾难才会悄悄降临。到底这12位大学生最后会不会幸运的逃出呢？这一切的一切，究竟是爱情的纠葛、勇气的纠缠，
还是希望的纠结，想知道故事的后续发展，请锁定我们逻辑水云。